香港一家七口四代同堂的租房生活。家人们确定了，我们家两个菲佣姐姐都不回来了。他们没在套房塌圈了，又回家了，又回家了，无心见见了，又回家了，无心见见。你问他们为什么没心情？因为没心情。啊？这几天好的宝子在猜测他们走的原因，很多都说在我们家吃不饱，所以跑了。其实关于我们家三个菜的事情呢，我有跟姐姐说过多做一点菜，所以有一段时间她是做了四个菜的，还在60平米那边。最近搬过来这边了，又开始是三个菜了。那造成这种现象的原因只有两个，要么姐姐觉得菜量够了，不用多做了，要么她不想加大自己的工作量去多做菜了。而我们家的人呢又太好养了，她做啥我们吃啥，她做几个菜我们吃几个菜。菲佣妈妈从来的第一天到现在胖了10几20斤，不信的可以去翻一下以前的视频。以我们家这种随意程度，他们如果真的吃不饱的话，完全可以多炒一点菜。不过事已至此，就祝他们一切顺利吧。还有不到一个月就过年了，今天婆婆准备给奶奶捯饬一下头发。其实奶奶挺爱美的，把自己打扮得也很精致，专门给她送了一个来风的吹风机。家里的老式吹风机噪音大，用久了也伤头发，老人家头皮脆弱容易烫伤，我就想着给他换一个好一点的。我女儿选的颜色，这个用起来真不错，风力很足，里面加入了内置智能温控芯片，风温也很舒适，避免了温度过高给头皮带来的损伤，声音很小，不会吵到邻居休息，一下子就吹干了，以后奶奶吹头发就轻松了，也不担心安全问题。奶奶看起来很喜欢这个新年礼物哦。最近快考试了，两个哥哥都是只上半天学，大哥说约了同学做港式奶茶，请我去给他拍视频。我到了才发现他们压根就没做功课，于是老母亲只能亲自上场，立马查一下奶茶的做法，然后去超市买原材料。超市的过年氛围越来越浓了，买一包红茶包，买一包白糖，买一罐黑白奶就可以了，回家立马开整。港式奶茶的做法其实超级简单啊，拿200毫升水烧开之后关火，放入5包茶包，让茶包在里面泡10分钟，注意一定要关火，不然会把红茶里面的苦味萃取出来。10分钟后把茶包拿出来，然后放入30克白糖，搅拌让它融化，最后放入70毫升黑白奶，再煮开就可以了。这个奶茶得到了两位小哥哥的一致好评，不是我吹牛哈，这样做出来的奶茶真的不输香港茶餐厅的奶茶，不信你们也可以自己试一试。